齊來撇開洗衣機維修煩惱，5分鐘讓你學懂 Toshiba 東芝洗衣機故障代碼。維修快簡介：擁有多方面維修家電經驗的公司維修快，背後擁有專業維修團隊，為來自各優的服務對象提供維修或安裝家電服務。在維修洗衣機方面更是首屈一指，不論是什麼品牌，維修快亦能提供優質的檢查維修服務，深受大眾歡迎。其中一個洗衣機品牌便是大部分港人所知的 Toshiba 東芝洗衣機。Toshiba 東芝洗衣機是由日本第2綜合電機製造商致力打造的洗衣機家電品牌。在香港，東芝品牌的洗衣機深受大眾知曉，是本港其中一個知名品牌之一。東芝品牌的洗衣機能有今天的知名度，可撇不開其企業一直想為顧客打造的優質生活理念。東芝洗衣機作為洗滌家電產品，讓顧客日常洗衣生活方面更加便利，而維修快則為使用者提供專業的特快上門洗衣機維修修理服務。針對維修東芝品牌不同設計型號的洗衣機，維修快會根據其型號及類型為使用者解決當中的故障煩惱，包括前置式變頻或變頻洗衣機型號 TWBH95MC-H、TWBH85S2H、2BH9004H 及 TWH80SEH。直驅變頻摩打洗衣機型號 ORDER1200GHDS， 全自動洗衣機型號 RF700F、RJ800、DH、RF700EH、RE900GH、RB1000GH、RB1000GF、RA700F、OD-U200GH、RA700EH 及 RF750SH。除了解決基本洗衣機型號的故障外，東芝推出的最新17公斤奈米油浮泡泡洗衣機亦是維修快維修的產品之一，其功能與設計亦有更大的提升，但外表或功能不論變化如何，對於能適當善用各種維修技巧的維修快團隊來說，亦能輕鬆解決維修快優勢。除了提供全面優質的服務外，維修快為了更貼切香港本地顧客需要，無論是什麼型號的品牌產品、用戶類型及地區，維修快都可以在顧客下單後的3小時內快速提供上門即場檢查及維修服務，保證無需收機及搬機回廠，為顧客省時省力。而維修所替換的零件均為原廠出產，令顧客無需為安全性問題而擔憂。為方便顧客，維修快的營業時間由朝9至晚11，更設有電話專線，提供免費報價服務及 WhatsApp 免費查詢服務。顧客可隨時致電316-37725或 WhatsApp 至6062-8576查詢詳情，保證過程全面。維修地區遍全港9，包括香港島、九龍及新界。服務對象及類型亦不會局限於單一或個別群體，例如住宅、公共屋居屋、私人戲院、豪宅、村屋或偏遠地方等；商業、工廠大廈、商業大樓、教育團隊、社福機構、餐飲店鋪、政府機構、醫療中心等大小機構。成功維修後，維修快更有一系列的專業售後服務，為顧客免去後顧之憂。例如除了提供基本保養期外，根據自身需要，顧客可選擇額外付費延長保養期。關於舊機安置問題亦無需擔憂，只要提早知會，維修快便會非常體貼地為顧客處理舊機棄置問題。維修快保養小貼士：洗衣機發生故障時，都會出現一串代碼編號去提醒使用者洗衣機需要保養維修，我們稱為故障代碼。
不同品牌的洗衣機都有專屬它的故障代碼，而東芝洗衣機常見的故障代碼分別有 E1、E2、E3、E4、E5、E7、E8 及 E9 等。例如 E1 排水故障， E2 機蓋打開故障， E3 脫水不平衡故障， E4 進水超時故障， E5 水供應故障， E7 發動機故障， E8 電壓故障， E9 漏水、水位傳感器頻率故障。因故障代碼眾多，未能盡錄，如欲了解更多，請即 WhatsApp 6588-254-1或登入維修快專網 https://www.mothrbordespress.com。